也是一样，那这边特别注意也是多边形，从这边啊多边形 ，Enter 一啊这个地方一 Enter 啊第一点特别由上到下，刚刚是由下到上，现在是由上到下，特别注意哦，顺序不要错哈、哦。好了之后的话呢，好、哦，再来的话呢，我们就画出这一边，这边之后的话。我们还画出什么呢？上面的圆，那所以我们用切这边中点过来哦，先画一条辅助线，然后另外一条是从这边，啊，从这边到这个端点啊，那我们就可以怎么样呢？切，它应该它是切，所以绘图里面有个圆哈，切有没有？那就可以怎么样呢？切就切出来了。那这个线哦，其实就可以把它删除，可以把它删除。那我们就再利用什么呢？近色哈，选它 ，Enter， 第一点就用这个过来哈，好。那就再来的话呢，我们就把什么样呢？把这一条线跟这一条线呢，可以把它删除。那其他多余的线段呢，就可以把它修剪掉哈，包括什么呢？反正看到多余的就把它就可以把它删除掉哈。比如像这个地方啊，这里把它修剪掉。那还有这边这一条也是多余的。好，那这样的话呢，我们就可以完成这一题啊。看一下，啊，原则上应该还有这个圆角哈，这个圆是比较大吗？这个等一下再来看看好了。那另外这个圆角部分呢，我们先把它做圆角部分哈，好 ，R 多少16哈，一个啊不15，一个15一个15 ，M Enter， 然后一样这地方点这里，好，那再来一样哈 ，R Enter 25 Enter M Enter 哈，那这个地方。好，这里的话，我想你们试试看哦。这个地方我再检查看看。这里的话，教各位另外一个方式，就是说，因为我们要知道这一个多边形的中心点在哪里，所以呢，我们可以画一个什么？画一个辅助圆，就可以知道说它的中心点在哪里。那辅助圆怎么画？特别注意哦，我们可以用那个，这地方有个圆哈，圆里面有三点，怎么画？特别注意哦，三点点下去，第一点在这里，第二点，第三点。有没有？就画，所以你任三点都可以画出一个圆，那中心点不就抓出来，对不对？抓出来之后呢，接下来我们就画一条线，啊，这一条线其实画一条就可以了，我就觉得不需要画第二条。画完之后就是切它就可以，所以呢，接下来画一个圆，然后呢，中心点找到有没有？那切就切这一条线，啊，所以这个地方的话呢，我们就直接怎么样呢？切按 Shift 加右，Ctrl 加右键。相切点切它就可以，这样就可以，然后把这个跟外面这个圆把它删除掉，那这样的话就会是正确的一个圆了、哦、那这里的话我想应该其他部分应该比较简单一点，然后最后就可以把这部分呢，把这个线、哦、把线的部分呢把它拿掉，最后的话呢把它修剪一下，并且做出这个圆角，那这一题的话呢就大功告成了。好，画面还给各位一下，你们试试看，记得是三点。